潮起东方，沿着今天的海岸线，有着无数动人的故事，未尽的寻找。无论是回溯历史，还是走进当下，与一个民族英雄有关的往事与现实，就在这片风景里一一展开。天地英雄气，千秋尚凛然。感怀与思考，寻找和追问，英雄戚继光的故事从这里开始。这是位于浙江慈溪的龙山所村，曾是明代海防卫所、龙山千户所旧地，属关海卫。400多年前的明朝，海岸线就在离城不远的2-3里处。而从空中俯瞰今天的龙山所村，仍可以看到正方形古城的轮廓。城内有笔直交叉的大道，也有蜿蜒的小巷，外围隐约可见城墙遗址和护城河。沧海桑田，曾经的海岸线不断向外推进，尘封的历史也就隐匿在宁静的村落中。而400多年前，这里的人们最害怕听到的呼喊，可能就是倭寇来了。公元1556年的农历8月，有800多名倭寇呼啸而来。29岁的戚继光刚刚就任宁绍台参将，龙山所正是他的防区。听到倭寇进犯的消息，他决定亲自率兵奔赴抗倭前线。当时的宁波、绍兴、台州三府是倭寇频繁入侵的地区。从山东调来的戚继光到浙江尚不足1年，原本只在军政衙门里管卫所屯田事宜，现在终于凭着一腔热血担负起了抗倭重任。800余名倭寇来势汹汹，此时明军总兵力是他们的10几倍。但猖狂的倭寇由各自头目率领，分3路冲入明军各部。激战之后，明朝官兵丢盔弃甲，四散奔逃。以敌10几倍的兵力，为何却不能彻底消灭敌人？这让初上战场的青年将军戚继光开始思考，如何才能拥有一支战无不胜的军队？如何才能在自己的军事生涯中建立真正的功勋？将领，他是出生于1528年，病故于1588年。我
方的六十组七强呢，就跟随朱元璋南征北战。豪宗也是为了表彰他的功绩啊，就封他的儿子戚斌，也就是戚继光的五世祖为临威将军，世袭登州卫指挥千事。上任以后呢，戚氏家族就移居到了登州这边来。这里是山东蓬莱，戚继光故里。初春的早晨还有些寒意，导游顾玉婷已经接待了好几批游客。这个以纪念戚继光为主题的景区，也留存着顾玉婷幼年时的记忆。他的外祖父正是戚继光的十二代孙。上个世纪八十年代，戚氏后人还居住在此。前我们家在这住的地方，在1986年的时候就搬到这附近的村里边去住了，然后这边呢后来就是捐献给国家了。上完大学回来之后就在这边工作了，那个时候才开始真正的开始了解戚继光。戚继光进士武将，有具有文官风度，文才武略双全。在一部兵书里，戚继光写下这样的诗句：封侯非我意，但愿海波平，表现了他君安思危、保国安邦的爱国情怀。山东蓬莱，古称登州，早在隋唐时期，登州就与泉州、扬州、明州并称中国四大通商口岸，是中国北方海上丝绸之路的始发港，也是一处重要的海防军事基地。明朝洪武九年修筑的水城，有南北两门，南门与陆地相连，北门则是出入水城的海上咽喉。水城内的港池和外海相通，无需等待涨潮，战船随时可以出海，是一座结构完备的军事要塞。明成祖朱棣更在蓬莱水城中设立了总督被窝都司。戚继光的少年时光在这里度过，还不到18岁，他就世袭了祖职，任登州卫指挥千事。不过这位少年将军很是与众不同，任职2年后，他又进京参加了武举考试。这是离戚继光故里不远的蓬莱市义三小学，练习戚家拳已经成为了孩子们的必修课，一朝一世间仿佛得见少年戚继光的成长之路。留在故里的传说还有很多，史料中也曾特别提起，戚继光曾在山东整肃军纪，连自己的亲舅舅也不庇护。不过嘉靖年间的倭寇很少侵扰山东，这里毕竟靠近荆棘重地，而倭寇以劫掠为主，他们觊觎富裕的江南地区，再加上洋流季风等原因，从日本驾船顺风飘扬到达的地点恰好就是浙江、福建沿海一带。
公元1555年，嘉靖34年的7月，28岁的戚继光沿运河南下，憧憬着自己能为百姓带来安宁，实现自己少年时期的理想。毕竟他在19岁时就写下了"封侯非我意，但愿海波平"这样的豪迈诗句。他终于等来了他的敌人倭寇。寇最初为动词，倭寇的意思是指日本人的侵袭。日本奈良大学教授山崎岳近年来一直专注于倭寇的研究。在文献里面看到的倭寇大概13世纪中国的南宋，但是主要是在高丽国史书记载里面可以发现有很多倭寇什么地方，那后来这个倭寇什么地方的这种句子就简短起来，倭寇成为一个独立的词汇，中国明朝开始有这个概念吧。但是比较严重起来的话，跟武士的形成也有关系。哎，切り返していくぞ。やってね。有许多倭寇是在日本国内战败的落魄武士，据山为贼，出海为盗，以弑杀和破坏肆虐东亚。他们刀法强悍，体能过人，又精于小团队随机作战。戚继光曾这样写道：我善乐，一棒足则仗语。至今我们仍能从日本现代剑道的动作中形象地感受到这段文字的意义。明嘉靖34年的6月7日，来自日本的一群倭寇从浙江绍兴上虞登岸，洗劫浙皖苏三省，攻略杭延徽宁等州县20余处，直逼南京城下。他们杀死杀伤官兵4000-5000人，横行80余日才被剿灭。在官方文献《筹海图编》中这样描述这群倭寇：华而有谋，猛而善斗，待贼中之精选，非常贼也。民间笔记《倭变事略》中也详实地描绘了倭寇的罪行。贼深入内地，杀掠甚惨，数百里内人皆窜亡，困苦极矣，自是遇人即砍杀，死者无算。明史记是什么墨？这个里头就有沿海倭乱。范忠义先生，明代军事史方面的专家，自1982年起，他就开始专注于戚继光研究。因为卫所制是明朝的军制，到洪武末年的时候，在沿海建立了59卫89所，所1卫5000多人，1卫下辖5个千户所，1个千户所1000多人。到永乐呀、宣德年间就进一步完善。所以在整个沿海来讲，兵力大概有40万左右，舰船大概也有4000左右。
浙江一省当时的舰船大概有700多艘，建立了比较完整的系统的有一定纵深的这样一个海防防御体系。所以它倭寇成不了气候啊，一直到嘉靖中期长期不打仗，老百姓的海防的观念也淡薄了，朝廷也不顾也不管沿海了。嘉靖中后期，战船所剩无几，卫所军队缺额半数以上，士兵老少掺杂，且缺乏军事训练，还成为了各级军官压榨的对象。在戚继光的《练浙兵役》里提到，赤体赴敌，身无甲胄之弊。特别是到嘉靖年间，海防废弛，兵不能打仗，舰船没了，水军也不行了，所以海防等于虚设。所以倭寇一入侵就是如入无人之境啊。浙江苍南是明代抗倭的重要防区，至今还留存着多处海防遗址，保存最为完好的蒲幢所城，地处浙闽交界，北面城墙靠山，南城面海，更有3座方形瓮城。所城内的街巷围绕田字形向四面扩散，旧时有了战事，疏散起来极为方便。嘉靖年间，这一处所城的名字是蒲门所，属金乡卫。在倭寇横行东南的日子里，15公里外的壮士所被倭寇攻陷，军民们只好弃城，移守不远处的蒲门所。由此，两支卫所部队合并到一起，形成了今天可见的蒲幢所城。城内呢有一首民谣，它是这样说的，叫一亭二阁三牌坊，三门四巷七庵堂，东西南北十字街，念是古井八戏台。这个童谣就是把城内的布局，我们现在说来的这种文物古迹都比较集中的囊括在一起了。蔡瑜是土生土长的蒲城人，每年春节他都要回老家感受特殊的节日氛围。当新春的爆竹响起，一年一度的晏公爷下殿拉开序幕。这个名为拔五更的民俗在浙南地区的新春祈福活动中独树一帜。正月15的深夜时分，会有2支队伍分别抬着东西两份的晏公爷，以一种竞赛接力的形式穿街走巷。那一刻的老城，人神共舆，充满着神秘与亢奋。但是，关于这个独特的民俗活动，地方志等史料中却没有详实的记载。2所共一城，2个所的部队待1个所城里面了。那么这个例子呢，在整个明史上好像见到的例子不多，就是我们就觉得拔五更的2支部队可能，而且是极大的可能，就来自于他们这2支部队的一次的 PK， 我们这叫做 PK， 就是这就形成了一个竞争的一个局面啊。
倭寇猖獗的温州地区还有一处历史遗存，永昌堡。城内是一派江南水乡的诗情画意，而外围却是巨石垒就的城墙。嘉靖年间，正是为了应对倭乱，聚居此地的王氏家族利用宗族的力量兴建起这处私家抗倭城堡。方形城墙以及便于防守射击的城叠，内部还有贯通城堡的炮道。这里的话呢是黄海楼下面的炮道，这炮道的话呢总共长5米，长度的话呢在13米左右。在明朝时候的话呢，炮道里主要是藏用来藏民兵所用的，如果外面的瓮城它被攻破的话呢，这边的民兵的话呢就要跟外面的倭寇进行厮杀。在浙江省现存的抗倭城堡中，永昌堡是唯一一处由民间自发兴建的城堡。据说建成后，倭寇曾5次短暂围堡，最终仓皇而去。遥望400多年前的烽火狼烟，倭寇们总是趁着春秋两季的潮汛，入侵到中国的东南地区，更多的沿海民众对倭寇几乎没有抵御能力，而魏所军的战斗力更是不堪一击。那看似寻常的日升日落，安静祥和的渔家生活被屡屡打破。嘉靖35年8月的这一天，慈溪龙山所的战场上，参将戚继光看着猖狂的倭寇、四散的明军，此时的他拉开弓弦，瞄准了敌人的头目。戚继光一战龙山所，三箭定乾坤，群龙无首的倭寇们四处逃散，战斗力低下的明朝卫所士兵这才开始恢复阵型，见识了敌人队伍中那些凶猛彪悍的日本武士与浪人。戚继光真正认识到了，倭非大窗进奸，终不能渡其再至。而想要获得真正的胜利，这位年轻的指挥官又该做些什么呢？